大家好，我是楚小溪，现在是早上6点半，我要准备给家人做早餐了。秋天天气干燥，一到这个季节，孩子就容易上火咳嗽。昨天我买了几个雪梨，清洗干净，把它从1/3处切开，用勺子把中间的核挖出来，再把果肉挖出来一些，挖成像这样的小碗一样就可以了。加入泡发好的银耳、红枣、枸杞和冰糖，再加满水，盖上盖子备用。再来蒸个鸡蛋羹，碗中打入2个鸡蛋，加一点盐搅散，再加入1.5杯的水。搅匀后撇去浮沫，盖上保鲜膜，用牙签在表面扎几个小孔，放入蒸锅中。我还切了一点南瓜也放进去，雪梨也一起蒸上，中火蒸15分钟。早餐机刷油，打入1个鸡蛋，加入几个虾仁，再撒点小葱碎，定时3分钟。煎好后盛出来备用。先放入1个面包，加入刚刚煎好的鸡蛋，挤上沙拉酱，放几片黄瓜和一点玉米粒。再盖上一片面包，早餐机定时3分钟，加热封边。再来做个肉松的，先放上一片面包，再放上火腿，挤上沙拉酱，再放上肉松，最后再加一点玉米粒，盖上一片面包，加热封边。沙拉酱是三明治的灵魂，一定要多放一些。水果切块放到原汁机中，最近橙子真的是太贵了，所以就先用橘子来榨一点果汁喝吧。鸡蛋羹蒸好了，加入一点生抽和香油，再撒一点小葱碎，又鲜又嫩。雪梨这个造型孩子特别喜欢，我家孩子连汤带梨吃了整整1个。我是楚小溪，喜欢我的视频关注我吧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